熊猫四季会不会有什么不同的喜好呢？它们吃的竹子会不会有什么区别呢？因为我们四川的话，竹子种类是很多的，而且熊猫的话，它对竹子的那种季节性选择也是很强的。我们确实是会在不同的季节喂不同的竹子，甚至是同一种竹子，它在不同的季节吃的部位也不一样。像我们熊猫喜欢吃像这种单独生的叫散生的竹子，重生的竹子它是不吃的。在春天的时候，它们是吃竹竿的。到了4月到6月的时候，我们会供给一些春天生的竹笋。到7月到8月的时候，我们会供巴山木竹。这样子的话，每一个季节它是不一样。像现在大家都看到，我们的熊猫也在吃竹笋，这是我们的秋笋，它会吃一部分，一直到10月底。进入到10月底之后，我们会再加竹子，是吃竹叶的竹子，它吃竹叶的竹子。这样子的话，一个4季的轮回，我们基本上就是春天吃杆和竹笋，然后夏天吃竹叶，秋天吃竹笋和竹叶，然后到冬天它吃竹叶。